妈妈，今天菜有点咸，那就放一会儿再吃呀。为什么要放一会儿再吃呢？时间会拖到一切。哎呦我的妈！对了，你们这次考了多少分呢？妈妈，我偏科太严重了，语文才考了50分。那你数学考了多少分？数学还考了5分。你这算哪门子的偏科？加起来都不到60分。没事，我这样还有40分呢。还有意思说？还不赶紧写作业去！